前陆委会副主委张显尧伫去年总统大选的时阵，哪像有去牵涉到中国介入选举的案件，即马地检署侦结认为，这张显尧涉嫌受到中国的指示，透过记者会接受采访，也个民调等等的方式，替郭台铭来宣传。所以呢，即马伊嘛去见到这个中国的政协主席王沪宁等人，所以是照反渗透法定罪来甲伊起诉。以控制署总统大选进前，鸿海创办人郭台铭做家人大背下来配合，要拼透过联署独立参选总统，不过最后无登记参选。郭台铭清早期前期间，常常看到前陆委会副主委张显尧出来受听，不过去年张显尧和桥头地检署依照反渗透法、总统、副总统选罢法所属约谈，12个侦结起诉。草拟文件进行电子签章，将该文件转交中国官方高层，以书面方式宣示在台支持郭姓候选人参选，以此方式介入我国总统大选。高检调查指出，张显尧疑似接受中国代理人的指示，配合中国政府计划优待郭台铭声量。打压迄时阵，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，佮配合民众党主席郭文泰作为副总统竞选，促成过挂配，想要影响咱的总统选举的结果。弥补一下这边手机。那郭董刚刚说什么？检方提出张显尧透过开记者会接受媒体采访，甲发布过挂配，佮较比侯友宜民调较好，来替郭台铭宣传，甚至亲身去中国会见全国政协主席王沪宁等人，确认郭台铭参选机会。无厘头、急性式、偏执性的市政治理模式，造成台北市政不通、人不和。国民党籍的张显尧捌伫2018年导致党内台北市长候选，最后失败。伫2013年，前总统马英九任期之内，做陆委会副主委，因为被检举涉嫌涉弊予中共，才离职。不过经过调查半年了后，得到无起诉的处分。即马阁被以涉犯反渗透法等罪嫌起诉。不过到中告，这个为止张显尧无针对这代志来回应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